到了这个 Wunushu Trail， 就是看这里有好多非常漂亮的那种那部颠木吧，就是这里就是一块那部天木的木群吧。就其实爬得这样高的主要的目的是看看那个从对面的山崖看下那个罗马竞技场。好了，现在带你去那边。如果你的官职不同的话，就有不同的墓地的规格。这就是比较简单的，可能是一种小官吧。可能到了宰相啊，或者到了王上，你就会拿到这种规格的墓地了。那我们来看看这些，你看那个还是蛮不错的，就是其他的就是只有一个洞吧。我估计这些洞应该是他们好久以前就是挖出来，然后看看里面有没有宝藏。这就是大家爬得这样高的目的，就是来看看这个，从这个角度鸟瞰那个罗马竞技场嘛。这里有个餐室，就是可以坐在这边慢慢的欣赏品尝这个地方。看基本上这些就是贝多因人的茶具吧，还有一些购买商品的东西，真写意。Hello， 还有一些卖的小饰品。来，让我看看这些 Petra 也是公认的粉红城市吧。原因是因为这些粉红的砂石，所以他们就是用这些砂石来来雕刻这些建筑物，所以整个就有点像粉红之城。不过呢，前提是必须要在一个角度、一个适当的阳光才可以把那个粉红色的那个颜色给跟它显示出来。你们看到吗？粉红色的。好了，现在走完了这个 Wunushu Trail，OK， 就下去了。来看看萌萌的骆驼。好萌哦！别靠得太近，因为他们随时会吐口水。哇，爬了一座阶梯，现在来看到了是很多这些购物的东西，不过重点不是这个，重点就是接下来你们看到的东西。哇 ，Royal Tomb， 顾名思义就是王上的，就是他们的当地皇帝的墓穴吧。哇，好壮观！不过呢，下面就有一大堆那些有没有的东西。到了其中一个墓地了，这里只有艺术品，里面应该是没有，空空的。
这就是他们的一贯的套路，就是请你喝茶，然后就你坐下来，他们就跟你兜售物品了。昨天我们就是遇到了，我们来看看上面那个吧，主要的墓穴，跟着这些游客。哇，还蛮高的。好了，我们已经到了这个 Royal Tomb 的入口处，让我们来静静看一下吧。照样很多卖手工艺品的。这里是坟墓的入口。哎呀，当然里面什么都没有。估计这里已经住了好几个世纪了，所以天花板就可能都已经被熏黑了。那些看那些粉红的纹路吧 ，Pink City。看完了 Royal Tomb， 我们就走这个 Al Qubda Trail。No, thank you。就是这个栈道 Al Qubda 栈道，延续了刚刚那个 Royal Tomb， 就是国王的墓地。我们来到了 Al Qubda Trail。Al Qubda Trail 就是可以看到，现在可以看到一些真的是很美的那些墓群啊，这个也是蛮壮观的。看这些，如果他们的破坏没有降大的话，可能我觉得还媲美那个 Treasury。哇，真的是又大又壮观，真的是。而且我觉得它的雕刻还在吧，有些真能想象以前他们的雕刻不懂多精致呢。那是可能是2000年的技术了哦。精华，这个 Al Qubda 的 Trail 的精华应该是在这里了，就是基本上 Al Qubda Trail 是凭借我们昨天走的那个步道的平行吧，所以看的东西基本上就还蛮差不多的，对，就没有一些比较新鲜感的，就已经经过2天的爬呀爬，看呀看，都已经摸透了，就是这整个地方的数字吧。就是我觉得现在已经是几点了？11点了。我的巴士是我必须要在4点半之前到车站去买车票，所以呢就可能要早一点下去，所以只剩下4个钟头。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必要再往下走了吧。我们就到此一游，就是到此这个段落吧。就是现在我现在回去那个入口处，可以看一下这里的那个博物院看，然后呢就回去收拾一下，洗个脸，然后就可以回去了。再给看这些 Royal Tomb 的最后一眼。其实 Petra
不只是那个大牌饭馆，就是不只是 Treasury， 它还有很多很美的地方，就比如 Monastery， 昨天我们去的 Monastery， 这里的那些墓地也不错，对，我觉得还很壮观。所以我觉得不应该只是来这里，不只是限于来到 Treasury， 我觉得这里还有更多更美的地方啊，也不是更美，就是还很美的地方，就是来看看。We use something natural for 3-4 reasons. You know why the man and the women they use the kohliya? To have long lash. Very important. To clean my eye. To protect. How? This is they make the lash to grow again. Now when you have a long lash, when the dust comes, not easy to go in. When you have a long lash, they make a shelter from the sun. Other thing, look for these eyes, look for these eyes. Look how much sharp. Yeah. This is, they make it a light. Other thing, this is nothing. After half an hour, when he open his, look up. When he open his eyes like this, they will have a ball of there. Just take it off. Yeah. Other thing, you can put it in the night time, this mascara eyeliner. No, you have to take it off in the night. The best time to use the Arab Kohl in the night time for 2 reasons. To stay more long and to clean the eye more. Some people, they get red eye or allergic, this is a medicine for that. I will show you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real and the fake. Look up. I'll show you the real, between the real and the fake. You know, there's Indian, Chinese, Pakistan, Morocco, a lot of kind, a lot. I will put for you, I will show you, you know, the difference. Look up. Be a man, come on. Look up. Open it. Man up. Open it. More. Open it. Open your eyes, not your mouth. Okay. Is someone capturing this for Zoe? I know. no. Coaching. Please capture. Look up. Actually, David, that does look good. Yeah, Ranjit's got it. New friend, let's All right. Oh, David, you look Okay, beautiful. this Yeah, eye, actually, it looks pretty good. you have something in. Compete to see who pulls the most. Oh yeah. Yeah. All right. No, I think they do. They have to. We have to pay them to have lunch All right, in the Eric. cave with You're us. next. All right, Eric Lund. I guess go. 刚刚进了一个店，就是还蛮有趣的示范吧。他们就是来示范那些贝多因人他们的如何画那些眼线啊。然后呢，他们的眼线是比其他，就是比那些我们现代买的那些现代买的那些化妆品啊的眼线来的比较，也不是环保，不止环保，而更健康吧，更保健。对，他是说，你涂了之后呢，他会帮你去洗你的眼睛。我也不知道它是怎么样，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样的功能吧，自己去上网去看看。这是他们一贯的伎俩，就是说6个 Magnet 卖1JD。其实呢，我本身买了，就是2个那个冰厨的那个 Magnet Fish Magnet， 2个跟他讨了就两个 JD Do JD 对。然后呢，我就看到这里有好多就是641 JD 这些东西，哎呀，真的是看了听了就心碎，对不对？我还以为我已经买贵货了。不过呢，今早呢，我就路过一摊，就是看到一个洋人，然后他们就选了6个，然后再付钱，付1个 JD 的，那个店家就跟他说，其实不是，其实是一个卖6块，不是6个1块，真的是还蛮有点奸商的感觉。我就觉得一分钱一分货吧。OK， 你觉得假如1个 JD 能买这样多的话，想想看，那整个那个价值肯定是已经被卖完了，不可能会留到现在嘛，对不对？所以呢，我觉得还是有点蹊跷的，不可能6个 for 1个 JD 的。哎呀，你拍我，我拍你。好了，现在走回去了。
6个1块1 JD。不过当你付钱的时候，你就知道它真正的价钱了。哇，有那种一线天的感觉。还蛮有感觉的。我昨天就是从那座山上，然后看下去 Petra 的，蛮值得的。就是我花了4块钱，然后给他小费一个 JD。不过他给我的整个观感真的是太好了，他的服务拍得太美了，拍了还比我美。就是从这里山上，然后再看下来，是从这里拍到就是这里，真的是太美了，还有经典。再见了 ，Petra， 再见。我还纠结会在哪里吃我的午餐呢？就是要选一个还蛮凉的，或者是风景还不错的地方。好了，终于找到了，就是在这里。看完了全部，我就吃我的午餐了。这是我为我自己早上而准备的午餐。这就是整个 Petra 的地图。我们就是从这里，这是入口处，我们就从入口处经过那个就是蛮露天的那个山路，然后到了 Sick，OK， 那个就是 tunnel， 就是经过那些峭壁、悬崖峭壁啊，就是走，就是大概是2.4公里吧。2.2、2.4就到达了 Treasury， 这是那个我们大家所认知 Petra 的标志。从 Treasury 我们就直接走去那个Streets of Versailles，OK， 就是那些我们看很多那些卖东西的地方啊，还有两边都是商店。我们还刚刚上去这个 Unashitum 上去就是到了这边。从 Unashitum 我们就看过去这个罗马的那个竞技场吧，还是 就是这是主干道 ，OK。然后到了这里呢，我们有上去到那个教堂，对不对？还有那个 Wing Lion Temple， 再下来，然后进去这个是那个法老女儿的宫殿，对。到了法老女儿宫殿，我们就停在这边就是准备了这个 track， 就是那个 Monastery track， 就上了。这是我们昨天的行程。然后又回来，最后又回来了，然后我们就走那个High Place of Sacrifice 的那个道，就是那个王线的道，这个是我认为这个是最困难的，然后就直接下回到 Streets of Versailles，然后我们昨天就这样从这边又回到原点，在这里。这就是整个 Petra 的那个的导览的图。Petra 博物院还蛮设计还蛮现代化的，还蛮美的其实。好了，让我试试看一气呵成的把这个展览馆讲一遍吧。
这个展览馆还蛮小的，还不算大。它首先你进来的就看到这个，就是他们的那些古代的那个各个朝代，各个朝代，还有那些它的日期这些东西。基本上整个约旦就是属于分开了这3个应该是帝国还是地区吧，就是阿曼第一个，红色的是那个 Mount。OK， 还有这些可能是中部吧，它下部就是 Edom，OK， 就是 Petra 位于 Petra 的那个地区，这就是3个地区，然后就到了第3个展览厅，就是那部天的展览东西吧，这些是从各个的那个古墓拿下来的吧，还是那些屋子啊那些东西。有很大，好像还蛮有那种罗马的风格。中间就是有一个影像。好了，我们直接，这些是那部天，就是这样。这是那部天的日常生活这些是他们的地砖，还有那些瓶瓶罐罐的东西，盘的那些瓮，中间就是有一块那个地砖吧，罗马地砖。这一个是基本的那部天的屋子的模型。来到这里，看到的是他们的文字啊，文字基本上不怎么像阿拉伯文，看起来好像有点像阿美尼亚的文字，不过我这个也不怎么晓得。这是他们的文字。好了，到了那个橙色的区域，这个就是显示了 Petra 的那个衰落吧，它的王朝。这是装酒装油的东西，这些瓶瓶罐罐的。好了，到了终点了，就是这样小。所以通常我好像没有看到这些攻略是说来这里的，不过也不错啦，只是来看看，就把你所看到的东西凝成一个知识吧。这就是 Petra 博物馆，蛮有现代感，蛮流线的。必须强调这是免费的，免费进入。好了，我在 Petra 的日子已经到此为止了。现在 ，Hello， 现在准备回去宿舍梳理一下，然后准备前往阿曼了。Petra 是我在全世界的7大奇观之中，我已经游了6个了。本身认为 Petra 是觉得是最好的，就是在6个之中是最好的。我期待在最后一个第7个，就是7大奇观大满贯吧。对，最后一个就是泰之灵，就是在印度。